各位早晨，一節暴風消息。今年首個襲雹颱風紅顏遠離下，本雹風力已經並正係持續減弱。有政界紅顏之稱嘅立會議員兼建博力量主席葉劉淑芝提醒，社會各界需要警醒別有用心分子以風亂雹。轉睇下琴晚紅顏逼近超市嘅情況，夜晚有民眾到超市購買糧油食品，包括大支裝水同麵包。有員工向本台透露超市庫存充裕，呼籲市民無需急於囤貨。據了解，超市以往喺颱風吹襲下如常營業。上月初啟用嘅盧鐵百合園站迎嚟咗首個颱風壓力測試，車站人流喺琴晚因為列車服務如常而已經大致散去。颱風吹襲下，盧博士之星線服務如常。今晚9點，資訊台有報道7月詳細新聞嘅新聞刻度，請留意。呢節暴風消息完畢。